诸位法师，诸位同学，请坐。请看《大乘无量寿经解》第117面，117面倒数第七行，倒数第七行。我们从安住一切念起啊，安住一切者，慧疏云：安住不动意，得成不退，故曰安住；无得不惧，故云一切。在前面，我们也讲过了这一句啊。从这里看起，这是一个段落的起头。安住，无论是初学还是老参，都非常重要。古人所谓深谙则道隆啊。那么我们想到近代这一个世纪，没有高僧大德出现在世间，佛法如是，世法也不例外。不但在中国，在整个世界，几乎所有的地区，我们都看到。原因是什么呢？这一个世纪，安住两个字没有啊。整个世界的社会处于动荡不安的状态，所以人心定不下来啊，这就很难成就了啊。而实际上这个问题，大环境不好啊，这社会动乱了，个人如果真的有善根、有福德，还是会有成就。善根是坚定的信心，福德了是能受苦、受难。这样的人很少。而不是没有啊，所以佛当年灭度的时候，阿难尊者曾经问佛：“佛在世，我们以你为老师；你不在世了，我们依靠谁？”佛说了一句话：“以戒为师。”还有一句：“以苦为师。”换一句话说，在当前这个时代，我们能持戒、能吃苦，就会有成就。具足这两个条件。无论是处顺境、处逆境，都能够如如不动。那成功的秘诀
就是古大德教导我们一门深入，常时熏修。啊，譬如在今天这个环境当中，啊，自己能够找一个很偏僻的地方，很落后的地方，啊，落后的地方平安了，大家不争了，啊，没有人来争了，啊，肯定呢，物质条件很差，啊，但是好，越差越好，啊，盖个小茅草棚，你送人家，人家不要，瞧不起，啊，也平安了。啊，能够安定下来十年不动，你在这个地方啊安住，一部经教修到底啊，人只要有这么两个条件，持戒啊，落实弟子规、感应篇、十善业道啊，这是属于持戒，必须要学，没有这个那就是没有根呐。啊，事出世间大圣大贤的根基就在这三样东西里头。啊，这三样东西不难。啊，一年的时间足够了。啊，这三样东西不是念的，不是背的。啊，是要每一条每一条要把它做到的。啊，弟子规113条。啊，感应篇也不算多。善恶因果总共有195条。啊，十善业道呢就是十条。前面两个根扎下去了，十善业道啊就没有问题了，啊，也就是说，十善业道的细目啊，就是感应篇跟弟子规，啊，这个根扎出来扎好，那你就是善男子、善女人，啊，这个条件取得了，啊，十年。这一部《无量寿经》好啊！啊，每天读一遍。如果有缘分呢，能够听讲更好。啊，听讲我们现在有光碟，啊，有网络，也有卫星电视。啊，所以有这个缘分呢，可以收听。一天能够听4个小时以上，不能少过4个小时。啊，其余的时间呢，专念阿弥陀佛。你心是定，啊，定上个3年5年。就得念佛三昧了，啊，再有个2-3年，就很可能开悟了。说你得三昧就是得定了，定能开慧。所以，真正想成就啊，任何环境都能修行。啊，那么在乱世，大家在一起共修啊，比较困难。啊，你想，民国初年，确实那个时候真的有高僧大德，真正想办学培养后期的人才，由于战争，都没有办法做得圆满。啊，信慈法师办华严大学，不到一年就关门了。
欧阳大师办支那内学院算是最有成就的，也只办了2年就办不下去了。然后我在台湾，李炳南老居士在台中莲社里面成立了一个经学班，培养讲经人才。同学有20多人。我是最后参加的，也只办了2年，就没有再办。缘呢，不容易啊！我学经教，就在李老师这个班上学的。如果没有这个班，确实，那我们连经教这个都学不到了。所以时间虽然不长啊，我还碰上了。就是安住一切了，比什么都重要。没有机缘，我们得想办法，找机会。一个人。过一个简单清苦的日子，护持不需要很多，有一两个热心的护法来照顾你就没有问题了。生活越简单越好。人真正修行，一天吃一餐可以，日中一食。李炳南老居士。他大概是30多岁遇到佛法，比我还晚。我遇到佛法26岁，他告诉我30多岁。他遇到佛法不久，他就过午不食了，吃两餐。又过了2-3年，早餐也断掉了，一天吃一餐。一生都不变，这个很不容易省事自己照顾自己吃饭自己烧衣服自己洗，自己照顾自己一直到95岁都自己照顾自己。最后的2年才同意，有2个学生发现照顾他他才接受了。之前有人想照顾他的不接受。我在台中跟他学教，也受他身教的影响。所以我在台中那个时候30几岁我也跟学他一天吃一餐。我吃到第8个月我才告诉他，我说老师，我现在一天一餐了。多久了？8个月了。怎么样？身体有没有变化了？我说很正常啊。他桌子一拍，永远保持下去，一生不求人呢。生活简单，需要很少。一个热心的护法的时候就够了。不需要攀援。古人讲啊，人到无求品自高啊。一定要知道戒谨惜福。这比什么都重要。所以有决心有毅力，在动荡的社会当中自己可以如如不动。学四大天王的
广目天王啊，他就是表这个意思啊，在动荡的这个局里头啊，自己保持不动啊，一样啊能成就啊，所以这个意思呢，我在此地给诸位表出来啊，就安住者不动，得成不退啊，此地讲这个得。就是界定啊，我们能把《弟子规》《感应篇》十三页学好啊，完全落实在日常生活当中，处事待人接物啊，永远不退心，然后一个目标，一个方向啊，专修净土啊。这一个方向是西方极乐世界，这一个目标是见阿弥陀佛啊，这个心要定啊，决定不改变，这得就成就了啊，这成就不退啊，那就叫安住。无德不惧，故云一切。能够把一切放下，那就是无德不惧了。啊，我们放下世出世间一切法的执着。啊，不但不执着，最好分别也没有。啊，怎么能做到呢？专心在经教，一心念弥陀。这就都做到了啊！《华严经》上说：“一切一切，一切皆一。”这一部经，具足，不但是释迦牟尼佛49年所说的经教，同时圆满具足，十方三世一切如来。化身菩萨的教诲啊，都在这个当中啊。啊，特别在像现前这种社会，啊，抓住这一部经，啊，一句佛号，没有一个不成就啊。啊，这个道理我们一定要懂，啊，要明了。啊，真正发心呢，一教奉行。前引行愿品种，于一念中所有行愿皆得成就者。啊，前面曾经引行愿品呢这一句经文。啊，这个地方解释，即是一念中圆成行愿。圆是圆满，成是成就，啊，一念当中圆满成就，普贤大行，弥陀大愿，啊，故能安住于如来，一切佛果功德之法。啊，念佛法门呢？圆满代表了我们再看下面这一句这一段游步十方行权方便前面这一句是讲我们修行自行的成就，这呢这一句呢是化他啊，我们成就之后，要帮助一切苦难众生啊，那就不能住在一个地方
前两天日本的一位法师来访问中西随空，我跟他认识大概也有十年了。前些年我到日本去过六次，我访问过日本的比瑞山，这个山日本人称它为佛教的母亲日本人称这个山。日本佛教有13个宗派，比中国多。这13个宗派开山的祖师都在这个山上修行。所以我一定要到这个山上去看看，去拜访，去了解一下。这些祖师大德当年在山上修行，那不下山的，住的最长的多少年？告诉我，30多年，30多年不下山了。最短的呢，14年。所以他有成就啊。我们中国古人常说，十载寒窗一举成名，没有10年以上的功夫不行啊。这都是我们很好的典型。我移民到澳洲，办了一个晋宗学院，供养大众，希望大众在那个真正安心修行，能有一点成就。那个时候我定了一个修学的期限，9年。有人告诉我9年时间太长了，能不能缩短7年？我也拿不定主意。刚好这个机会到日本去开会，比瑞山看了回来之后，9年不能再少了。人家山上修行最少是14年的，那我们这个9年的时候，那还能减少吗？就确定9年。今年9年满了，明年就是10周年纪念了。那我们学院有没有成就的呢？给诸位说，没有。什么原因呢？没有能照规矩去做啊。儒释道三个根呢，我们教了不少年了，没有人真正肯干。再有一个，一门深入，长时熏修，也没有做到。所以我告诉大家了，因为他们的年龄还不算大。大概也将近50岁了，也将近50岁了，还行吗？行。大陆上有个例子，55岁开始学习，是个在家居士，55岁，以前没有接触过佛法，才开始的。
65岁成就了。他在家可惜没剃头，一剃头身坐就是大法师。他告诉我，他10年就学一部《无量寿经》。他怎么学呢？他每一天听我讲《无量寿经》的光碟，听一遍。应该是10年前我所讲的，没这么详细。全经一共是60个小时讲圆满，60篇光碟，他一天听一篇。一篇是1小时，但是重复听10个小时，每一天听经10小时，听经对他非常受用。为什么呢？他妄念没有了，除了听经之外就是念佛，这一部经从头到尾听圆满了，从头再听，听完了又从头再听，听了10年，他成功了。不但经文他背熟了，可能连注解也背熟了。现在身坐讲经，他不要书本，也不需要参考资料，而且什么触类旁通啊，讲得非常圆满，真正让人看到你不能不佩服他。他生活在一个很辛苦的家庭，物质条件极差，能吃苦，吃苦耐劳，一生与人无争，与世无求，他成功了。这是我们好榜样，他55岁开始。我看我们净宗学院的同学大概还没到55岁，还来得及。如果到65岁没有成就，那就完了。那个问题就严重了。成就之后要报佛恩，要报众生恩。怎么报呢？游布设方，行遍方便。此二句促赞大势之全德。这一些菩萨们善巧方便，游步是游行与游化之意。游行是寻思访道，自己还没有成就的时候，哪个地方有高人、有大德，去亲近，向他请教。这是游行。像释迦牟尼佛当年在世，19岁离开家，那就是游行，去参学。到30岁参学12年，印度宗教里面的高僧大德，学术界里面的高人都亲近过的。德行学问成就了，虽成就，问题没解决。在一般人呢，他就止于停止在这个地方。
啊，释迦牟尼佛他不甘心，他不情愿。啊，他在恒河边上，啊，毕波罗树下，就是现在叫菩提树，啊，在那个地方入定，把十二年所学的也放下，入更深的禅定。啊，以前所学的四禅八定啊，啊，这才入更深的禅定。终于成就了大彻大悟啊，明心见性。啊，这30岁啊，见性之后，见性就成佛了吗？啊，那就不是游行了，那是游化了。啊，化是教化众生。啊，就自己成就之后，一定要成就别人。啊，成就自己是为什么？是为了教化别人。啊，也就是四弘誓愿里面所说的，众生无边誓愿度啊。这一愿要落实啊。啊，不能说话不算话了啊，设法啊，他老人家一生确实是油画，没有一定的住所啊，可是学生对他佩服到极处啊，他到哪里，学生跟到哪里。啊，跟他这些学生人数不少啊，在经上常常看到1255人。啊，这么大一个团体。啊，晚上休息在树林底下。啊，每一个人找一棵大树，在树下打坐入定。休息啊，白天也在树林里面讲经教学啊，只是白天还有一堂功课要出去徒步啊，日中一时嘛，树下一宿啊，啊，一辈子过这样的生活啊，所以他叫我们以戒为师，以苦为师，他做到了。啊，做出了榜样给我们看，啊，真的是万缘放下，啊，心里头没有杂念，没有妄想了，啊，这才能成就。啊，十方呢，东南啊，东西南北四方。啊，下面东南西南东北西北，这是四维啊，是这叫八方，再加上上方下方，这叫十方啊，表空间之一切处所啊，佛门常讲啊，十方三世啊，十方我们现在讲的空间。三世是我们现在讲的时间啊，用十方跟三世把这个活动的范围啊全部都包括了。游步十方呢，表大事神通游戏自在游行，化度十方世界一切众生啊，见性之后有这个能力了。啊，见性之后六种神通具足了。啊，具足前面讲了圆满了。
啊，见性之后，妄想分别执着都断了，啊，全都没有了，啊，时间跟空间在他境界里头也没有了，啊，时间没有了，人可以回到过去，也可以进入未来，啊，你看这些菩萨有本事，能教化过去的众生，也能教化未来世的众生，他有这个能力。啊，那这些能是本能，是本哪的？本来就有的。啊，慧能大师在开悟的时候告诉我们：何其自信，本自具足。啊，这种智慧，啊，德能，这个六种神通是属于德能，啊，相好。啊，相好就像普门品上所说的，应以什么神得度，他就能现什么神。他能现无量无边身。那众生喜欢什么身，他就能现什么身。千变万化了。啊，所以化度十方世界一切众生，他没有障碍呀。啊，心全方便，全对实说的。啊，实是真实。啊，全是全变。啊，真实是体，是自性，性体呀。啊，全是其用。从体起用，啊，从体起用，不是自己，有意思，啊，这个诸位要晓得，诸佛菩萨、化身大士，应化在世间。六道里头，无论是哪一道，啊，没有起心动念过。像释迦牟尼佛也是如是，他应化在世间，没有起心动念过。没起心动念，他怎么能现象？他怎么能说法？这就是他的行权方便。我们看到佛的像，佛自身不着相，我们听到佛说法，啊，实际上佛并没有说法，啊，所以《般若经》上说，谁要是说他讲经说法了，那叫谤佛，啊，无说而说。说而无说，他真的是无说。啊，那他为什么会说呢？众生有感，他自然的反应。啊，这个应呢，是发而如是啊。
啊，这一桩事情，曾经有人问过佛陀。啊，佛弟子当中，舍利弗智慧第一。有人向佛请教，舍利弗的智慧从哪来的？为什么有那么大的智慧？啊，佛用一个鼓做比喻。啊，鼓大家都见过，古老的乐器。啊，鼓你知道吃？啊，鼓的肚子里有没有东西？没有，空空的。啊，就两张皮包的空空的。他说，舍利弗的心就像鼓一样，里头什么都没有。啊，可是你扣他呢？大扣则大名，小扣则小名，不扣则不名。啊，无论什么问题，你问他，他对答如流。他有没有动过念头？没有。所以真的叫说而无说，那个说是应的，他没有起心动念，他没有分别执着，他说的是什么？啊，同样一个道理，释迦牟尼佛49年讲经说法，说了没有？一个字也没说。啊，我们有说，为什么起心动念？啊，想想这个话怎么说法，那就有说了。啊，人家不起心不动念，他怎么说法？所以说是无说而说。那我们凡夫不会听呢，那会听的人怎么听法呢？听而无听，啊，无听而听，那就会了。啊，跟佛完全对应起来了。啊，所以我们听佛说法，往往把佛的意思解错了。啊，是自己的意思，不是佛的意思。啊，所以愿解如来真实意，很不容易做到。啊，全实我们要懂得。啊，证到实才有权，没有证到实，我们没有善巧方便的，我们有方便，里头没有善巧。啊，具权矣，与权变之矣。啊，这个权有这两个意思。啊，权矣跟权变。啊。所谓通权大变啊，现在人所谓的这个人的聪明智慧，能够随机应变啊，就是这一类通权大变。随机应变，啊，应变的能力非常强，啊，那这些菩萨们，他们应变是达到究竟圆满，啊，也是古人讲的一句话：以不变应万变。他们做到了，啊，他们真的是不变。能应无量无边的变化，啊，这我们无法学到的，啊，虽然学不到，如果我们通过戒定慧这一些方法来修学，哪一天我们也能够大彻大悟，明心见性的这个智慧能力全就出现了，啊，不必要学，通通出现了。为什么？自性里头本来具足，啊，具足智慧，
智慧里头有实智，有全智，啊，具足神通，啊，具足相好。那全亦皆方便之意名，啊，所以全巧方便常常连在一起说，啊，方是方法，便是便宜，啊，便宜就是最恰当的方法，啊，最恰当的方法就没有一定，啊，因人、因事、因时、因地。不一样啊！啊，用得那么巧妙，啊，那就叫方便法啊。所以它是方便的意名。法华文句曰：这部书，智者大师的著作。他给我们解释，方者法也，方是方法，变者是用也，用得很顺畅，没有障碍，请言之，方是方法，便是便利，按佛教义则如大基经云，这是佛陀在经上讲的，能调众生，悉令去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是名方便。这个意思深，你能够调众生，调是调教，中国人常常把调下面就教学的教调教众生，这要智慧，这要方法众生很容易接受，也能很清楚地明了，乐意依教奉行，他会成功啊。那么佛在这里告诉我们这个目标，可以说这是佛法教学的宗旨。如果人家要问我们佛教教的是什么，千经万论宗旨是相同的无论是贤教、密教、大乘、小乘宗门教下都是这一个目标，那就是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这个诸位要知道这一句话是梵语音译的可以翻成中国这个中国意思为什么不翻呢？叫尊重不凡它是释迦牟尼佛教人的总方向、总目标，那就太重要了保存梵语叫尊重不凡，翻成中国的意思反而简单六个字：无上正等正觉阿翻作无，六度罗翻作上三翻作正，苗翻作等下面这个三也是正，菩提是觉，你看合起来无上正等
正确。佛法就是这么，就这东西啊。啊，这里头有三桩事情。啊，从后面讲，第一个是正觉，三菩提。啊，什么人得到呢？阿罗汉得到了。他怎么得到的？见思烦恼断了。啊，见思烦恼断了。就证三菩提啊，正觉啊，再称为阿罗汉。啊，再向上升一级呢，正等正觉，就是三藐三菩提，菩萨正等。啊，比阿罗汉高了，啊，真的。他怎么真的？菩萨不但是见思烦恼断，尘沙也断，无明也破了一品。啊，这才能真的，正等正觉。啊，等是等于佛，啊，不是真，还不是不到佛，啊，差一个阶级。啊，最高的位置呢是无上正等正觉，佛所证得的。啊，这是妄想、分别、执着，统统放下了。啊，大乘教里面常讲的。无始无明，尘沙烦恼、见思烦恼全都断掉了，啊，回归自信了，叫明心见性，啊，这才叫离苦。啊，你看，阿罗汉证得正觉了，六道的苦他脱离了，啊，六道他不在，啊，不在轮回到六道了，啊，他到四圣法界去了，啊，声闻、缘觉、菩萨佛。啊，正得正等正觉，这是四圣法界里面的佛法界。啊，四圣法界里面的苦，下面离开了，啊，声闻缘觉离开了。菩萨佛他还在受啊，啊，他还会起心动念的，啊，起心动念是无始无明，啊，功夫还要往上提升，提升到不起心不动念，那就真的安住了，不起心不动念了，啊，这个时候真的。无上正等正觉，这就成佛了。十法界的苦啊，永远脱离了，离苦得乐啊！啊，有等级的，有层次的啊！啊，真的离苦了。啊，十法界都说是世间，啊，真正出世间是要超越十法界。才真的出世间啊，世间一切苦永远摆脱了，离苦得乐啊，不是我们现在啊没吃的
啊，给送一点吃的来，啊，我们离苦得乐了。啊，没穿的送一点穿的衣服来，不是这。啊，这个事情太小了，啊，这些事情佛也教给我们，啊，让我们自己去处理去。啊，这个大的苦乐，佛菩萨来帮助我们处理，啊，小事自己处理。啊，这个世间我们前面都讲了很多，啊，求财富得财富，求聪明智慧得聪明智慧，求长寿得长寿，没有一样你求不到的。啊，你只要依照佛讲的这个方法、道理、方法，你去求，有求必应。啊，可是我们有时候求不应呐，那怎么回事情？啊，这些法了，都是我在20几岁跟张家大师学的，他老人家很慈悲，常常啊教我。啊，你求没有感应的时候，老师说不是没有感应，是你自己有业障，啊，把这个感应呢障碍住了。如果把业障铲除，感应就现前了，不是没感应的。啊，我向老师请教，这业障怎么个除掉的法呢？啊，他告诉我，忏悔。讲到忏悔，大师告诉我，佛法重实质不重形式，就教我这个法门。啊，形式上的忏悔不重要。啊，要是从实质上，实质是什么呢？实质是后不再做。啊，我知道自己做错了。哦，我原来懂了。就是中国古人讲的不二过，那就真忏悔呀，不在形式上啊。啊，孔夫子的学生不二过只有一个人，这夫子常常赞叹的颜回，那可见的别人都不行啊。啊，都还常常有过失啊，只有颜回这个人很了不起。啊，他做到不二过。啊，所以老师告诉我，啊，忏除业障，然后有求必应。啊，于是我们就明白了，如果我们求财、求智慧，都是求自私自利去求，恐怕都没有感应。啊，如果我们求财、求智慧，是为众生服务，帮助这些社会上苦难众生，那就有感应。你看，不为自己在行啊！啊，为什么？这个理我们能想得通，不是很深。啊，如果是为自私自利去求佛菩萨都有感应，那佛菩萨不是鼓励我们自私自利？那不是在教我们为非作恶吗？啊，那哪有这种佛菩萨了？这妖魔鬼怪才干这个事情，佛菩萨不会干这个事情。啊，佛菩萨肯定我们的心行要跟他接近。啊，跟住佛菩萨了，同心同愿，同结同行，那就肯定感应，啊，没有不感应。啊，所以《大集经》上这句话的时候，意思很深，啊，指出佛法修学的
总方向跟总目标。又如《法华玄奘》云：“是为可知越方，善斗机宜越变。”那这个方意思讲得深了啊，是为是是布施啊，帮助别人啊，啊，可知。这一句话标准高了，我们所作所为能够给社会大众做好榜样，这叫方。这个意思就是北京师范大学啊，好像是大礼堂前面有一个牌子，上面写了八个字：学为人师，身为示范。这八个字，那就是师为可知啊！我那天去参观。到学校参观，啊，他们的副校长陪同我，我看了这八个字，我向校长报告，我说校长，这个八个字是佛教里头《大方广佛华严经》，那他一听就呆了，《华严经》上说的，是的，没错，一部《华严经》就是讲这八个字。我把它改了一个字，它是身为示范，我把那个身改作行，啊，行比身的意思广，啊，学校也接受了，啊，以后学校把这个字也改过来，啊，行为示范，这方的意思啊，善斗机，善巧方便。能叫接受的人都生欢喜心，这叫善斗机，这叫变呐！啊，可见的这个解释的意思，比《法华文句》里面的意思要深。啊，都说的对，都没说错。又净银书云，净银书是无量寿经的注解啊，他说化形善巧，随物所宜，种种意现，名全方便。这是教化众生，非常善，非常巧妙啊！没有定法，随无所依，因人而异，因事而异啊！像。佛门过去济公长老啊，济公是宋朝时候人，跟岳飞同一个时代，真有其人，也真有其事，但是小说里写的那个不可靠啊，高僧传里头有啊，我记得他的传记特别丰富啊，好像有六卷，别人的传记只有一页两页，他有六卷啊，《大藏经》里头有，那是
种种意现，大用无方啊！啊，这不是一般人能做到的，啊，真有神通。啊，故事很多，啊，可是我们在近代呢，发现一个也是这样的，啊，抗战期间，啊，金山活佛，啊，是南京金山寺一个出家人，啊，他的法号叫妙善，啊，可是世间很多人不知道他的法名，都称他做活佛，啊，称他做金山活佛，啊，这个法师，他一生的行医，跟宋朝那个济公差不多，啊，也是穿一个破草鞋。啊，一件长衫，大概里面就一套小褂裤，一年四季就是这个样子，衣服从来也不洗的，啊，所以衣服也有破的，也很肮脏，啊，他都不在乎，一生没洗过澡，啊，所以这个衣服领子油垢啊都是黑的。哎，可是你就闻闻呢，有莲花香气的，哎，而且会治病。你有什么这个身体不舒服，你去闻闻它那个味道，病就好了，啊，非常奇怪。啊，他老人家原籍是在缅甸，啊，到缅甸来教化众生，在这个地方过世的。啊，当地信徒对他非常恭敬，啊，一定要让他洗个澡，啊，那个雨林的那个冲澡，啊，他就在冲澡的往生了，啊，站在那个水底下往生了，啊，真人真事啊，啊，在台湾有两个人给他写传记。啊，金山活佛的事迹，啊，一个主云法师写的，又是乐观法师写的。啊，乐观法师曾经跟他在一起住过4个月。啊，这乐老是我们上一辈人，啊，曾经告诉我，他说他真有神通。啊，就是我们心里想什么事情。他知道，啊，他在开玩笑当中就把你说出来，啊，我们任何就起心动念都没办法瞒过他，他都晓得，这他有他心通啊，啊，这至少他有天眼通，有天耳通，有他心通，对吧？至少他都有这个。啊，有没有神足通呢？没有明显的证明，但是好像是有。啊，大家在一块聚会的时候聊天，谈到金山活佛了，话还没说完，他进来了。啊，常常有这个现象。怎么会那么巧？啊，这就是种种异现，这全方面。大概这是阿罗汉以上境界才行啊。那么这个阿罗汉有四果啊，从初果就有了。初果须陀洹，须陀洹断三界88品见惑，六种本能呢？有两种恢复了，就天眼、天耳。啊，我们一般人看不见的，他看见。
啊，我们一般人听不到，他听到，他有这个能力。啊，我们在这个楼上讲经，他往下面看，每一层人在那活动，他都清楚，他能看见。没障碍啊！啊，如果证到二果，他能力更大了。二果有他心通，啊，有续命通，啊，别人心里想什么事情他知道。啊，到三果就有神足通了，就能变化了，能分身。啊，这些小乘圣者能实现的，啊，在大乘，啊，像原教《华严经》上讲的，初信位的菩萨，他的这个六通能力跟须陀洹完全相同。啊，第七性的菩萨，断烦恼的这个，我们用现在用级别来讲吧，它相当于阿罗汉，小乘阿罗汉。啊，八地那就相当辟支佛。啊，这个八性，啊，九性是菩萨，十法界的菩萨位。实性是十法界里面的佛位，啊，在那个位置上呢，那这神通变化就很大了，啊，这是我们一般人做不到的，他能做到。综上经论，啊，我们综合前面的经论上所讲的。故知以善巧稳辩之法，善巧稳当方便啊，这些方法妙其众生根基啊，妙就是善的意思啊，他使用的方法用得太巧妙了，太好了。让这些众生接触到之后生欢喜心啊，又能够觉悟啊，能破迷觉悟，生欢喜心啊，导向究竟果觉。这个究竟果觉就是前面讲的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啊，这是究竟果觉啊，所以从这个地方我们就明白了，什么叫佛法？千经万论，无量法门，决定那个目标啊，是无上正等正觉，这就是佛法。啊，他的目标如果是正觉，那这就小乘阿罗汉；他的目标要是正等正觉，这是菩萨，这是大乘。啊，目标要是无上正等正觉，这是一乘法，这是究竟圆满的佛。啊，我们如果把这一桩事情搞清楚、搞明白了，那么无量寿经，它是走哪个路子？直截了当叫我们成就无上正等正觉。在一切经里的，它属于一乘经啊，一乘经没几部啊。啊，在中国除这部经之外，华严是一乘，法华是一乘。啊，梵网虽然是一乘呢，没有完全翻到中国来。到中国来，只有心地菩萨戒品，只有一品。
所以这个经的目标是无上正等正觉。我们这个法门，佛在这里教我们念佛往生不退成佛啊，明行权和行方便啊，这总结的这个意思啊，把这个行权方便解释圆满了。下面入佛法藏，究竟彼岸，入者，加强书解释为解其宗源。宗源是什么？宗是主要的、重要的。源是根源，那我们就晓得宗源是自性啊。一切法不离自性，自性里头世尊把无量无尽的这些功德归纳为三大类。第一个是智慧，第二个是德能，第三个是相好。智慧通达明了啊，事出世间一切法了啊，真的所谓无所不知，德能就是神通，善巧方便，无所不能。相好里面有物质有精神，圆满的相好在十报图世尊为我们介绍，身有无量相，相有无量好不是像在我们世界上释迦牟尼佛出现的视线跟我们一样的身，32相80种好这常讲的烈焰身在这个六道里都实现的，一定实现同样的身嘛。如果实现的差别太大了，一般人不敢相信。都要实现一样的，稍微好一点，大家才会相信。佛在天上实现天人身，在人间就实现人身。在畜生道就实现畜生身，要想度哪一类的众生，首先要现跟他同样的身。如果要度蚂蚁，他也现蚂蚁身。那你不现那个身，你怎么能跟他在一起呢？跟他在一起才有办法教他。所以实现同类身的。结其宗源就像入佛法藏那个如
我们明白了，理解了，与性德相应。换一句话说，真实智慧相应，而不是与常识相应。不是与学术相应。现在人讲学术啊，知识啊，那不讲智慧，讲知识，与知识相应不行，那是世间法，那不是出世间法。为什么这样说法？这四个字意思很深，确实在近代有许多人把佛的经典当作一种学术来研究，它变质了，它变成知识了，佛教的知识，在哪些地方呢？在大学，很多大学用经典呢开课，在欧洲最著名的叫牛津大学、剑桥大学、伦敦大学都有汉学系，汉学系里面的学生、硕士生、博士生拿着佛经去写论文，他们相不相应呢？他相应，他不是解气宗云，他不是。所以他们所学到的是佛教的知识，不是佛法里面的智慧。我去访问的时候给他们也上了两堂课，提醒他们，学佛那就要学祖师大德的这个门路，才真正的受用啊！走上学术也有用，你想拿博士学位可以拿到，将来在哲学系，或者在佛学系里面担任教授，做一个汉学家，这都能做到。要想证虚脱凡夫没分，要想往生也没分，这就是学术的佛教，释迦牟尼佛的佛教是教育的佛教，这个要懂，它不是学术。所以民国初年欧阳大师讲得好，佛法不是哲学，佛法不是宗教，而是经人所必须。为什么？他真能解决问题，帮助我们化解冲突，帮助我们恢复社会的安定和平，佛法做得到帮助我们离开六道轮回，帮助我们往生极乐世界，一生证得究竟圆满，无上正等正觉。
他能办得到啊。这个解其宗缘非常重要。经营书云啊，正慧为儒。可见儒者为其慧正儒之意。这个慧意思很深啊，你看禅宗语录里面，老师叫学生啊，常常有一句口头禅呢、说的最多的啊，看到学生就问他，你会吗？这一句话意思深呐、什么是会呢？其儒就是会。你没其儒啊，你不会呀、其儒就是前面解其宗缘呐、那你就真的会了。不是在文字上，是有文字，有言说啊，你在看经，你在听教啊，其如自信。我们一般讲呢，开悟了啊，看经开悟了啊，听讲开悟了啊，那叫说啊，没有悟儒啊，不算了。真正悟儒啊，这叫儒。啊，所以这个儒的意思是其慧正儒。一节法华中入佛知见之儒。啊，入佛知见中的就是如此。这个儒是真的，这个儒是其儒啊！佛知佛见啊，就是自信的般若智慧禅宗里面所说的大彻大悟明心见性是说的啊，说这桩事情，在教下里头，像大开圆解，也是指这个事情。啊，我们念佛人呢，叫理一心不乱，啊，一心不乱呢，有事一心不乱，有理一心不乱。啊，理一心不乱呢，就是入佛之见。跟禅宗的明心见性是一样的境界啊，教下里面讲大开圆解是同样的啊，层次相同啊。事业心那是属于解悟啊，那不是真啊，所以事业心生极乐世界是生方便有余土，等于我们这个世界里面的四圣法界啊。要是理业心呢，那生十报庄严土，那不一样了，那成佛了啊。所以事业心还是菩萨啊，不是佛的位置啊。事业心它也有三倍九品啊，中下品呢，这是小乘阿罗汉的地位啊，中上品呢是菩萨啊，这是我们从教理上
来看西方极乐世界四土三辈九品啊，而实际上我们要了解他那个修学环境非常特殊，我们一般人无法想象啊，那什么完全得力于阿弥陀佛本愿威神加持，所以他通通都是阿惟越致菩萨啊，这个也就是净宗为什么说是难信之法，原因在此地啊，真的是难信之法。啊，入佛法藏啊，下面解释佛法藏。佛法藏者，加强所缘，明理为藏。啊，得先解释这个藏的意思。盖为佛法藏为法性之离体，法性含藏无量之性德，故名佛法藏。入佛法藏啊，啊，实际上就是明心见性啊，明心见性啊，就是入佛法藏。法藏啊，我们念佛哪一天念到离业心不乱了，就入佛法藏了啊，就明心见性的啊。所以这里解释这个也解释得很好。很明白啊，明理为藏啊，藏是含藏的意思啊。佛法藏就是法性的离体啊，用这个藏啊，啊，藏是含藏的意思，好像资料库一样。啊，取这个比喻，啊，法心，这是真的，啊，真的含藏无量的心德，这是真的无量，自信是每一个人都相同的，在哲学里面讲宇宙万有的本体，它是能生能现，啊，阿赖耶是能变，阿赖耶也离不开佛法藏，离开佛法藏就没有阿赖耶了。啊，佛法藏好比是水，阿赖耶好比是波浪，离了水哪来的波浪？啊，所以浪的本体是水呀。遍法界虚空界，万事万物同一个本体啊，佛经祖师大德常常告诉我们，遍法界虚空界跟我们是一体啊！你看我们常常听到啊，经上说生佛不二，生是众生，佛是诸佛如来，
把众生说在前面，佛说在最后。这是对众生的尊重啊，对众生的尊敬啊，啊，佛尊重啊，啊，为什么？众生是没觉悟的佛，佛是已经觉悟的众生啊，没有觉悟的佛是个糊涂佛了，他不知道尊重别人了。啊，觉悟的众生呢？哦，他对于什么都尊重啊！啊，觉悟的众生就是佛。啊，又说，自他不二。啊，我自己，他什么？他上至诸佛，下至地狱众生，是一不是二。啊，咱们中国老子也说过这个话，天地与我同根，万物与我一体，啊，跟佛讲这个意思完全相同啊。啊，现在呢，我们很想听听这个现代的量子物理学家听听他们的这个研究所发现。啊，让他们来证明佛法上所说的是真的，不是假的。啊，人为什么要爱人？一体嘛。啊，我们是一个身体，我为什么要爱这个手指？我为什么要爱这个汗毛？它跟我一体，就是这么个道理。啊，事出世间法没有界限的，差别在哪呢？就是迷悟，迷了就叫世间法。觉悟了就叫出世间法，啊，出世间叫佛法了，啊，觉悟了是佛法了，没觉悟就众生法了，啊，它是一不是二，啊，所以真的法性里头，法性就是自信，啊，含藏无量的心德。啊，无量的心德，这觉悟的人，他要帮助我们觉悟，帮助我们觉悟又不是那么简单，啊，为什么呢？我们对他未必相信，那对他没有信心，那对他没有那么尊重，所以不好教啊。可是眼前的困难只要把信德拿出一点点就能解决。啊，信德的根是什么？中国人讲孝。啊，五伦里头头一句，父子有亲，那是信德的源头，信德无量无边的这个信德呢，通通是从这个根源流露出来的，在佛法讲是慈悲眼。啊，许多宗教里面讲的爱呀，啊，他那个爱跟佛法的慈悲，跟中国五伦里的父子有亲那个亲的意思完全相同，啊，没有附带任何条件，无条件的爱呀，啊，
啊，我们中国人把心得啊，简简单单的说出十二个字，这十二个字能够帮助我们这一生啊，过得很幸福，过得很快乐啊。这十二个字是孝悌忠信、礼义廉耻、仁爱和平，信得了啊。这十二个字是不是无量无边呢？是的。我们想一想啊，十善十条啊，十大愿王也是十条啊，菩萨一扩张的时候就把它变成八万四千细节啊。那我们中国这十二个字在菩萨道里头是不是八万四千细节？我相信有过之而无不及啊，他信得吗？啊，所以我们今天如何把我们的信得用上一点啊，在我们生活当中怎么能用上一点？我们没见性，可是见性的人呢，他们明白了，他们从自信里头拈出来，如果我们肯相信，肯依教奉行，也用上了。啊，没见性的人也用上了，那就得要听这一些诸佛菩萨、这一些大圣大贤的教诲。啊，所以我们常说啊，这是我们学习这么多年的体会，这些东西不是他们发明的，不是他们创造的啊，而是自信的流露啊。在古代啊，我们有理由相信佛菩萨应化在中国这一块土地上啊。那么当时这些人根性没有印度那么利啊，根比较钝 啊，用这些方法来教导我们啊，是信德自然的流露，我们要尊重啊。啊，印度人更成熟了，所以应化在这个世间，应以佛身而得度者，即现佛身而教化之。佛在印度现佛身啊，佛在中国呢，在现孔子、孟子、尧舜禹汤啊，现这些人身，圣贤身。这就是善巧方便的，这就是大用无方啊！啊，那我们跟圣贤学，跟佛菩萨的学，是跟谁学的？是跟自己信德学。这个道理一定要懂啊！啊，这一些过来人，他们把心得展现给我们看啊，这些经论典籍通通是心得里头流露出来的。所以大经大论这上面说，佛法无人说，虽智莫能解啊。世间绝顶聪明智慧的人能不能解佛经历史？不能解。什么原因？他是自信流露的啊。什么人能解呢？跟自信越接近的人，他就越能够理解啊。怎样跟自信接近
要把自信反面这些东西，这些虚妄，都要把它淘汰掉啊！啊，哪些是反面的？啊，拿中国这个例子来说，不孝、不悌、不忠、不信、无礼、无义、无廉、无耻，这反面，这大家很明显的，这是什么？无始劫来的烦恼习气。啊，我们能把这些习气远离掉，洗刷干净，我们的心得就现前了。啊，再能够不断向上提升，我们也能达到圣贤的境界。啊，再向上提升，达到圆满，那就是佛的境界。又，法性中啊，含摄一切佛法。啊，故名佛法藏。啊，这就佛法来说。啊，真的，一切佛法都是从自性生的，离开自性，没有一法可得。还原观上讲，自性清净圆明体，就是这个地方讲的佛法藏。出生无尽，周边一切啊，这一切法，一切佛法是从出生的。一切烦恼、业障、习气也是他出生的。怎么回事情？觉悟了，出生一切佛法；迷了，就出生一切妄想分别执着啊。这些东西出现了啊，所以我们对于这一切非法的啊、反面的，也不要轻视它。为什么呢？它体是真的。啊，只是他迷了啊，变成这个样子了。他要一觉悟，他就恢复正常了。啊，所以诸佛菩萨对于地狱众生恭敬呐、啊，对于蚊虫蚂蚁不敢怠慢呐、啊。什么原因呢？你从另一面去看，他觉悟了，他都是佛。他本来是佛啊，虽然在迷，他本性没有迷啊，这个要知道啊，啊，本性永远清净，他不会被染污，不生不灭啊，他那个迷是假的，迷有生有灭啊，迷有染有净，有善有恶啊。我们能把这些事情搞清楚搞明白，我们在一切世界，在十法界一切世界，我们的平等心就生出来了。那无论什么境界，我们看起来一视同仁，这叫佛知佛见啊。佛没有分别心，佛没有执着心，佛没有起心动念啊，菩萨有起心动念，但是没有分别之处啊。我们的学习要通过这个层次啊，所以这叫佛法藏。
是故入佛法藏，即法华中善入佛慧，通达大智，就这个意思。啊，以善巧方便，其如佛慧。啊，佛慧就是自性里头本具的般若智慧。啊，通达大智，这个大智是其用，是后得智，就是善巧方便。啊，又真解，从句从果相因这个意思来解释，如来一切功德宝藏啊，佛果功德也，此之功德大宝海，摄言佛法藏啊，称之为佛法藏，解释佛所得也真也啊，诸佛如来所证得的是一乘啊，一乘就是佛乘，证得究竟圆满的佛果啊。所以在一切经里面，有小乘经，有大乘经，有一乘经啊，一乘经就这么几部啊，华严是一乘经，法华是一乘经，无量寿是一乘经啊，这一乘经里面所说的如来一切功德宝藏，这是菩萨修行证得究竟的佛果啊，里面所具足的功德了啊，这个功德大宝海，这大宝海是比喻啊，功德大宝海，取之不竭，用之不尽呐！啊，所以说福报，谁的福报最大了？世出世间没有福报，没有能跟佛相比的。啊，智慧福报究竟圆满。啊，但是要晓得，啊，佛是我们的自信，我们要是明心见性的，我们成佛了。我们的智慧福报没有人能相比啊！啊，这个就是佛法藏啊！啊，这就是佛所得的一乘法，一乘法圆满的智慧啊！所以佛法藏就是释迦牟尼佛在华严经上所说的自信本具的智慧德相啊，他讲得很好，一切众生皆由如来智慧德相，但以妄想执着而不能证得。我们能够把妄想分别执着放下了，就证得了。你看凡夫成佛，理论上讲一刹那的，你肯放下，这经教全是你的，你只要一放下，不必去读它啊，你已经完全具足了啊，事出世间一切法无所不知无所不能啊，我们明白这个道理，晓得这个事实真相，所以才真干呐 啊，知道这个利益太大了，不这样干，我们的损失太大了，日子过得这么辛苦啊！啊，你是成佛得大自在啊，多快乐啊！啊，虚者比不上啊！这个诸位要知道，没人能相比啊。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学到此地啊。